台上老君说：“月老仙是让婚姻正经。太极分两仪，阴阳本位一和和仙宫作掌管婚姻祭，天西相光之合金作夫妻，月老牵红线夫妇长相依，和婚恋应天尊。”人生于世，万般难，修福修寿修姻缘。婚姻本是前世定，但需今生把仙牵。凡有夫妻不越誓，起手称颂月老篇。仙师率众来拥护，鸾凤和鸣代代传。道场中等人各恭敬，共对道前风景如法。台上台行应变舞厅，驱邪伏魅保命护身，智慧明镜心神安宁，三魂永久破五丧情。丹朱口身吐秽出分舍身真论通明养身罗前赤身却邪为正后身护本起身应景心身但愿令我童真死生莲叶早起长存。灵宝天尊安慰身心，弟子魂魄五脏玄冥，青龙白虎对掌风云，朱雀玄武是为我真。元始安贞，普高万灵，阅读贞观，土地麒麟，左舍右济，不得妄尽，回向正道，内外澄清，各安方位，备受坛亭台上有名，搜捕邪境，护法圣王保卫诵经，皈依大道，愿恒立贞。天地自然，晦气分散，洞中玄虚，黄狼太严，八方威神是我自然，灵宝复命，普高九天，乾罗大那，东岗太玄，斩妖伏邪，杀鬼万千，中山神州，元始玉门，赤松一边，却冰炎炎，安心无月，八海之外，魔王戍守，是为我选，雄辉消散，刀气长存。道有心学，心家相传，相若玉露，心存地前，真灵下凡，仙配灵雪，沉浸高观，竟达九天。天地玄宗，万气本根光秀，一界真无神通，三界内外唯道独尊体，有金光复影无声，视之不见，听之不闻，包罗天地，养育群生，手持万变，生有光明，三界是为无敌四眼，万神朝礼，一时雷霆，鬼妖丧胆，精怪妄想，内有霹雳，雷声英明，动会轿车，雾气腾腾，金光速现，伏虎真。人寂寂之无踪，虚之借人，恶火罗东，玄问谁策此有下一如大乘路数几年劫，多不生亦不灭，与生应莲花，朝令三界徒此心皆失落，真人无上德，世事为仙家。台上老君说：“月老仙是让婚姻正经。”二是台上老君在清净天上大佛堂过长乐舍，终于飞天身王真仙大圣，诸天地主聚集清净天。老君光阴万天，仙乐自鸣天花遍，满衣香飞扬，诸天诸地三界群真云集台下。坐立即毕，还供坐前，先听说法师有五岳仙花四度供报。时时有一道人，名曰至真清泉长跪上拜老君曰：“见人世间孤独众生，男无妻子，女无丈夫，尚未配偶，单身者多，阴阳失调，如何让解？”老君曰：“诵念月老让魂真经，众仙齐手大力齐听。”
老君越是见男女婚姻不顺，种种恶因皆是自身造恶所致。有因前生，有因今世，和风马雨不尽生气，漫天美的亵渎神灵，贪嗔嫉妒恶口妄言，不孝父母，不尊师长，不知礼，不明廉耻，见到邪淫自轻纵欲。以容为耻，以耻为荣，毁人财物，坏人生命，淫人妻女，诱人丈夫，损人之短，旋即职场，身在中途，腥风血脚，心念狐疑，毁谤大道，身心一地辱骂神仙，胡言乱语，骂声成真，抛纵弃祖，不念人伦。只是星辰虚度，云仙之流，阴晴不测，寒暑不调，乾坤劈破，天地崩裂，家庭不睦，夫妻不和，岂不知人心即是天性，人心不古，天性不正，即情缘离，祸患相倾，故乱如命，挂袖同尘，仙痴沐浴红颜桃花，交婚纱，破婚纱，冲婚纱，离婚纱，割婚纱，桃花纱，重复纱，重七纱，金水纱，三顶纱，八百纱，孤寡傻，傻傻相随，苦不堪言。老君越无子，混沌之中无始劫前，皓月原是天尊，创36天三界，十方九地几万千世界，创世之初明月上古，上古之人人心淳朴，怀道抱德，不贪不欲，各宿余生，但用至诚，即能得到父敬父爱，以和阴阳，其贤自孝，即合天性，侠骨之人人心狡诈，为求财宝，不识姻缘，奸命中财，贪淫脸色，夫妇不睦，破国亡家，内坏万恶，外界凶狂，相继灭亡，未曾自悟，无名众生分身下界，唯独众生历劫演化，随方社交，交名不易，吾与东方即立东方之交，吾与西方即立西方之交，观其习俗，因人施教。教人孝悌以敬人伦，教人礼以相互恭敬，教人诚信以明廉耻，教人仁慈敬爱万物，教人明理以辨是非，教人守义以尽忠心，教人智慧能治取舍，法有千万得一世道，天下万教远归大道，无权后辈门人不可即是人非，纵愿以体教化愚痴，不争养父不贪养禄，以俭养德以仁养心，以敬养慈以义养孝，以博爱养天下万物。若有真心男女，皈依道尽时报，信奉大道，供养天尊，孝顺父母，和和六经，发心转诵此经30遍、1500遍，踊跃忏悔，悔过孝心。若复有人得于真经无力修分，可请道士拟观，或一或二或三或五，就于公观舍利坛上持诵月老让魂真经，得闻妙法，弃恶修善，以敬奉行。老君曰：即有世界天官满空神中，慈父赦罪，消灾解厄，广大慧力无边法现，即命救苦，福荫万灵，俗世冤仇尘覆消散，百福千祥居于家中，夫妻恩爱家庭和睦，夫子子孝，老少安宁，疾病远离，灾难无情，后世子孙兴旺发达，吃香端严，人重显贵。时时知正道，人心深爱民，再拜老君也。福蒙老君垂赐金言，为助众生演说实经，恳请道君恩准我等将此真经留步于世，利益万民。老君曰：善哉善哉，如可宣扬此经，弘扬真教，福利无边，普济众生，永占神山。众生齐手礼谢，即说赞曰：男婚女嫁前世缘，姻缘何成好百年。月老子下雷铃响，订婚宫中叫好名。雷铃响起叫好名，让婚结纱奉献金。今请月老仙师讲，阴仙红娘坐堂中。恭请寿星宿下界，天喜星君降灵坛。配偶仙官即到此，和合二仙来作证。我愿童子牵引路，和婚郎君后变形。莲之笔结合好，造就盛世乐太平。今日两行
炼成瘾，必成千古留佳名。倾听众生皆美满，龙珠辉煌照华堂。与人交百合千载，天配良缘发凄美。互敬互爱家道长，花烛成对人成双。人间之美姻缘是，夫妻恩爱好百年。前途无量子孙长，家成瑞祥在厅堂。祝大新群让婚纱，和和美美百世芳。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和婚月老仙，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和婚配偶仙官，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和婚和和仙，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和婚天机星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和婚阴仙童子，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和婚前线郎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南斗六字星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北斗七元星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帮领征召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上宫就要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十二宫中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本命元辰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年月日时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子七月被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消灾解厄行军，执行朝礼让婚戒杀大神长生及福星君。老君曰：无尽说法普及苍生利益万民，以阴阳阐述大道，以善恶追寻本源，善生天堂，恶入地狱，善恶报应出于言行，担负因果自作自受，善恶之念源于自心，行其于善即胜拥护，行其于恶凶胜推波，天堂地狱由此区分，是非祸福由此报应，善行男女辨明阴阳区分，善恶归于三宝，是道则进，非道则退，积德雷公慈行于无忠孝有体正气化人，持分真经弘扬善法，即有红鸾照明天系同行，月老前线教偶天成，莲之笔清策和明，此经炎炎灭罪，句句消灾，字字皆恶行行慈父，卷卷和魂主办冤家周族消除，让解心事某某某。明公新年有孤星，星辰逼迫魂难成，醉杀星冲魂不顺，挂修灵身心不平，桃花如命魂多变，沐浴歌魂又乱情，若遇洋人冲红纱，魂音几次可不听，勾叫离歌破魂纱，哭声嫉妒到天明，试问朱砂如何解，急急吃松月老金，天系星君三载恶，月老仙是喜红神，阴仙红娘来恭贺，配偶仙官到家庭，五福星君赐福寿，恩爱夫妻共和鸣，孤鸾挂绣皆消灭，各魂凶煞逃出城，桃花沐浴从此散，乱分和鸣人共敬，家庭和睦多激情，七仙子笑乐太平，诸天吉神来拥护，七剑玄坛奉仙境，口琴诸神皆在煞，千香百福子天真，订婚宫中有灾厄，月老仙师皆消除，相思宫中有灾厄，配偶仙官皆消除，姻缘宫中有灾厄，阴仙童子皆消除，婚姻宫中有灾厄，和婚郎君皆消除，配偶宫中有灾厄，天喜星君皆消除，本命宫中有灾厄，白虎星君皆消除，财帛宫中有灾厄，财宝星君皆消除，兄弟宫中有灾厄，皆恶星君皆消除，天宅宫中有灾厄，吉神星君皆消除，男女宫中有灾厄，牛郎织女皆消除，奴仆宫中有灾厄，俘虏星君皆消除，夫妻宫中有灾厄，婚姻星君皆消除，迁移宫中有灾厄，青龙星君皆消除，疾病宫中有灾厄，天乙星君皆消除，官禄宫中有灾厄，天官星君皆消除，福德宫中有灾厄，福神星君皆消除，相貌宫中有灾厄，宝相星君皆消除，行事宫中有灾厄，本命星君皆消除，五阴邪淫有灾厄，五福星君皆消除，水逆火风有灾厄，金瓶星君皆消除，血光缠难有灾厄，贵人星君皆消除，结缘世缘有灾厄，结缘星君皆消除，冤家债主有灾厄，吉福星君皆消除。
台上老君说尽一笔香光笼罩辞别众仙，神气铁牛腾空离去，一切诸天上第三界释放众生。闻说此经皆大欢喜，心受封心起受离邪，即说咒曰：简单困女前世姻缘，月老现世配与周全，父亲父爱相互包含，忠贞不二恩爱绵绵，尊老怀幼子孝齐贤，幸福美满和好百年，敬请月老现世急急如律令旨。要谈公情何何来，从此两小再无猜。郎君拉着妻子手，妻子踏入郎君怀，金童玉女两边排，阴险红娘到西来。月老天喜同共贺，青龙白虎护家宅，急急如律令。月老现世合魂报告，执行鬼命令。团圆月下，相思书地，订婚殿中，执掌天下之魂度，维系千里之姻缘。此每一点，有情人终成眷属。红尘一千，逃不过三世夙愿。主张金那奔波于烟雾云下间，童颜鹤发，超脱于爱恨情仇外。大圣大慈大仁大愿，千缘阴险月下，老者合魂联姻，真愿尊神。阳气和合而生者，语言和顺救众生，玉佩叮当下一代，乌云现出见双生，茅塞西施没吹柳，提挂注意瑞气喷，香粉吹香浮于香盆地，脚踏金莲步步生，手把地中向障碍，长生俱喜大慈悲，素素无方和合离世，独头相比青云志，若人风送和合周安，红泽里红泽里二生者素和合舍。红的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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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粉两尘之妖坛几千香，星汉金云木门听戏起，阳下配阴佳人戏怕度情郎，新人等夫妻和合子孙长。和合而先报告，执行鬼命令。云接狼烟，和合仙宫潇洒一人，身道同行，嬉笑世间离三世，手指和合祝团圆，神通广大通三界，和合万事便释放，报号宣扬男女婚姻皆美满，宣坛期间应求离世可成亲，起手礼拜离别分拆能和殿，燃香供养分赞破镜可重圆，家和而万事全行，人和而百般皆顺，大悲大愿大圣大慈怀道报德，和合万事天尊。月老功德不可思议，人间男女姻缘际，根根红线系，婚姻美满子孙永不息，向来理念诸功德，全来慈悲为主门，阳占仙掌阴空悬，发布真令长永护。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诵经让魂缘消灾解杀厄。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诵经让魂缘消灾解杀厄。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诵经让魂缘消灾解杀厄。金坛土地神之罪灵，神天大地出游入命，为物管走不得留停，有功之日命数上天，向来诵经功德上分高枕，下报平安赐福消灾，同来善果正悟上道一切行礼，执行成年合魂联姻，天尊不可思议功德。
因缘无分，是如道，亦无差别，内外海，本源流出诸法脉，阴阳而立，显男女，阴阳合一，天道长，亦如山源正和合，因缘美满，人道长，亦如天道真吉祥，凡有一乐，皆悉清，尽善尽美于因缘，起手祈祷，月老尊，普将法语身加持，恶缘诸多，即无缘，善缘。虽皆为旧礼，唯愿婚纱随云裟，一烛花转并让解。因缘犹如此喜帖，根源无他皆寄生。先天宿业成忏悔，烦心过患去来尽。但心至诚意至明，因缘功德即将临。普愿天下有情众，因缘成就喜悦海。